接下来我们说第4点，不同情况下如何应对。这里说的不同仅限于前避震，因为后避震没有这么复杂，而前避震里边可就千变万化了。这里我举几个例子啊，抛砖引玉，包括不限于。第一种就是最常见的，说明书里写的可用行程就是总行程小于我测量的，那我测量的是什么呢？就是前轮离地前避震内管完全伸展出来的那个数值，就是我们之前量的 F1。有一种情况就是，我说明书里写了行程是120，然后我量出来是130、135、140啊，到底我信谁？我用哪个 ？OK， 这是一种情况。第二种情况，前避震内有高于底角的垫块，不管这个垫块是出于何种原因，是车主自己加的还是厂家自己去加的，无所谓，没关系。我们要强调的就是有垫块的话，实际的可用行程是小于我们看到的那一部分。比如看到的是120。实际里边有一垫高的，少了点，那我可能实际只能用到110或者100，下面这部分是垫块，这种有可能。还有避震内有缓冲阀，大家可以理解成一摞垫片啊。正常的触底的体感是车把当当当当当这样上下高频噔噔噔，根据你的刹车的力度有噔噔噔很短，有噔噔噔噔噔，这样这种是没有缓冲阀的。然后触底就是硬触底，噔噔噔噔这么去撞，这是一种触底感觉。第二种触底感就是有缓冲阀的，它其实也是触底，但你压下去的时候，你会变成碰到一个很硬的那种手感，就是有一个类似撞墙感，砰一下就停住了。你觉得这个避震不再吸能，就是卡在某一个点了。这种手把是不会噔噔噔的，但它会有一个明显的硬的撞击感。OK， 这种也是触底。当有缓冲阀的时候，我们去看那个内管的底角，你也永远不会挨上的，就是等于上边不会跟下边挨着，这个挨不上，这种也会看到。第4个，弹簧非原厂长度，有的人因为预算有限，他可能会对避震器的弹簧做修改，是加长一节啊，还是减短一节，都有可能出现。那么这个时候，因为弹簧长度变了，那行程也会变，所以这些因素都可能在我们调车的过程中遇到。这个时候你怎么办？有无数的影响因素堆在你面前，你不知所措。那有的人说，我就去查原厂的这个避震行程，然后我去根据行程去量赛去弄，行不行？没问题，非常可以。但大多数人是连说明书都看不懂，找不着，扔掉了，或者买二手车哪儿有说明书呢？那里边有没有垫块我咋知道呢？厂家又不跟我说，对不对？然后有没有缓冲阀在说明书上也不会写呀，长度这个就更难知道了。所以这么多左右我判断的因素都放在眼前的时候，我怎么办？没关系，不考虑它们，我们全部擦掉，忘掉它们。怎么办？我们以实际情况出发。什么叫实际情况？我就去量 F1 前轮悬空的状态下，我的内管的总长就量它，然后根据我的需要去进行合理的赛格的设定，然后在骑行的过程中，根据我的体感和轮胎的反馈去综合评估我的行程是否可以用的更多，或者我触底了，或者是一个合适的状态。所以第2点，结合车主的体感。